我在广东粤北的大山深处发现了一个小村落，房子看着还很光鲜，实际上村民都搬走了。这里鸟语花香，环境优美，村子背靠高山，坐北朝南，村口还有一大片田地，不过已经变成了草地。这里车路直通村口了，没想到也是抵不过时代的浪潮。今天我路过此地，就进村感受一下这里的人文痕迹。满树的梨也没有人摘了，直接在树里成了肥料。这里的烟囱居然是在半壁之上的，不是在屋顶的。自来水还有水哦，还放过这么大型的烟花，这些烟花应该是前几年放的。这里虽然没有人住的，但是地面非常的整洁的。哇，居然还有楼房，还有太阳能灯。以前的猪圈加厕所，这个就是它在流水上面的这样的，防止流吃草，耕田比较专心。这套楼房就比较老了，感觉是90年代建的，但是如今地面也搞得非常的好，都长草了。看一下里面，出入关门，这里搞得那么好，居然没有人居住，还有手机信号的。哦，墙上面还写了一些字。找到了这个村的水源，不知道鼎盛时期这里够不够水用，放点鱼苗下来应该挺好的。回来聚会的时候还可以在这里钓鱼。大家看这个村子啊，所有地面都做了硬化的，单单对这些老房子的维护啊，成本也是非常的高的。所以这个村呢，应该是一个非常团结的村子啊，没有人住了还搞得这么好。已经在这个村逛完一圈出来了。这个村啊，曾经应该有16、17户人家，是一个村小组来的。但是见不到村民啊，也了解不到更多的信息了。假如这个村是你们村，你们是打算把它怎样利用起来呢？还是继续让它在这个山间里面静静矗立？把你们的想法发在评论区。那这个村也只能跟大家分享那么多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